虽然我没有告诉过你我喜欢什么，但是你也没有理由送我。哪有男人送女人冰箱的？你可不可以浪漫一点啊？哪有那么多东西要冰？老套。我从来没想过有人会送这么多花给我，以前收到的都只有一朵。我觉得我不配，我不是一个好女人。这是一部浪漫到极致的香港爱情片，还有古天乐以及吴彦祖两大男神领衔出演，但上映时却被观众痛骂烂片。时至今日，终于靠此片段再次翻红，而这部电影更是后劲十足。但许多人只刷到过这个片头，却并不了解这部电影，更不知道他们的后续。而它就是上映于2001年的《野兽之瞳》。那好了，咱们话不多说，电影正式开始。男人只是骑摩托路过一家酒吧，仅是一眼，他就被里面的驻唱歌手所深深吸引。他缓缓走上前去，一把将他拽了过来。可黑老大耀文却将两人拦住。哎，你这算是偷呢还是抢呢？这个妞是谁的，你也该问一声啊！我不想认识你，我也不想认识你，我要你记住我，臭小子！我要带她走。你有这本事！凭借贺童的高超身手，他也是成功将阿妹带了出去。激烈的爱意让两人在昏暗的街道上瞬间失控。事后，女人来到了钱老板的家里，打算将行李通通拿走，可耀文却觉得颜面尽失，动手教训了对方一顿。完事后，他又拖着疲惫的身体和沉重的行李来到了贺童的出租屋。他以为对方会怪他回来太晚，女儿便小心翼翼地解释道：“要等他打累了我才能走。”贺童见到女友头上的伤口，心疼不已，他当即就驱车找到耀文进行约架。果然让我猜到你会回到这里了。耀文以为人多打人少能够取胜，结果却被彻彻底底给打服了。这件事后，三人似乎也结下了不解之缘。耀文很看好贺童的身手，便拉拢他去打黑拳，以他的身手肯定能狠狠赚上一笔，可却遭到了女友的反对。阿童，不可以相信他，他才没有那么好心呢。不过面对现在的窘境，贺童也只好满口答应，而耀文也顺理成章的成为了他黑道上的经纪人。两人找到了管理黑市拳场的老板，看到如此稚嫩的年轻人要打拳，柱哥也是一顿冷嘲热讽：“你那张嘴啊，能把蚊子说成老鹰，是不是？”其实我平常虽然夸张一点，但是我真的尽力了。你有多久没被人打过？什么意思啊？哎，能不能打，最好亲身证实一下。人家问你们多久没被人打过了？就这样，贺童顺利的成为了一名新人选手，他以1赔60的赔率成功赢下了首场比赛，也让黑拳老板狠狠赚上了一笔。三人也借此开了一场庆功宴。很喜欢赢啊？我没输过。你在干嘛？画符啊，给你下降头，我怕你玩厌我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贺童凭借着稳健的身手，成功取得了5连胜，也让黑拳老板赚得盆满钵满。有了钱后，贺童也支持阿妹追逐自己的音乐梦。他鼓足勇气来到一家音乐唱片，谁知两人在弹奏伴唱时过于暧昧，也让跟来的贺童十分不爽。你有什么事？他是唱片公司监督，你除了打人之外还会什么啊？他醒了，告诉他我叫贺童。刚才我就好像看到你跟另外一个男人上床，我以为你完全属于我了。你打拳的时候我也站在外面，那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？你不要去唱歌了。那我叫你不要打拳可不可以？你之前又没讲。我现在讲了，可不可以？因为失控的占有欲，让二人发生了很激烈的争吵，以至于在当晚约定的时间，贺童没有来到全场比赛。看着时间一点点流逝，耀文也是慌了神，他只好代替贺童打起了拳，却被对方揍了个半死。贺童赶到后，也是拖着奄奄一息的耀文找到了对手，并声称要和他再打一场。双方剑拔弩张一触即发，贺童傲慢的性格不仅将对手重创，还让他永远上不了擂台。就连老板的劝阻，他也丝毫听不进去，还得是一枪打中肩膀，贺童这才肯善罢甘休。不过这件事后也让这些幕后老板对他起了杀心。你想要我怎么样？我想要你输，够坦白。因为你没有输过，所以输是你最大的价值。知道为什么我要打这种拳？不是因为钱，是因为这种拳没有游戏规则，我可以赢得很痛快。没有一个人会永远赢，有计划的输也是一种赢，明白吗？那你想想怎么让我输？大家的看法不同，多说也没用。
而这边两人本来还没有和好，可贺童却主动服软送上礼物。当阿美打开后十分失望，却没想到打开冰箱后，他竟感动到不行，甚至认为自己根本配不上对方的爱。殊不知这一见竟是最后一别。当晚，贺童被安排和一个黑人拳手进行比赛。亚洲人和非洲人本来就有着力量与体型上的劣势，但贺童却凭借着自己的一股冲劲儿，直接将黑人选手打倒在地。而因为用力过猛，导致肩膀上的枪伤也突然爆血。耀文见状，赶紧让老板宣布比赛结束。可他却并不想这样，让小弟拉住耀文，眼睁睁看着他被起身的黑人拳手一拳一拳打到没有了气息。而等到女友赶到后，却看到他正被几个手下丢进河里，而镜头也转眼来到了澳洲。我们是警察，贺童的家人在不在？我是他弟弟，他很久没有回来了。家里只有你一个人，方不方便跟我们去趟香港？可不可以先告诉我怎么回事？你大哥死了，我们想要你去认识。转眼间，贺冲也跟着警方来到了香港，并在停尸间里认出了自己的亲大哥。看到对方身上满是淤青，他也觉得大哥肯定是死于非命。10年前，大哥一声不吭离开家门，信用金兄弟团聚却阴阳相隔。贺冲发誓一定要找出幕后真凶。第二天，他从警方手里拿到了大哥的遗物。为了寻找线索，贺冲也是根据地址来到了大哥家里，就在这里见到了嫂子。从他的口中了解到大哥的真正死因。自从贺童死后，耀文的生活更是一蹶不振，失去了往日的神采。隔天，阿妹带着贺冲找到了他。是哪些人打死我哥的？他们是可以决定拳赛输赢的人。你回答你这些干什么？带我到我哥去过的地方，我有权利知道他怎么死的。警察都不管。你这样也算生死之交？贺冲想找仇家讨个说法，可耀文却觉得这无疑等同于自杀，根本不愿意提及对方的来历。但为了让他死心，耀文也让贺冲出拳试试。你大哥绝不会手下留情。我知道，你的身手根本比不上你哥，我这是为你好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贺冲依旧每天都来找他。通过这份坚持不懈的决心，也让耀文心软，带他来到了贺冲经常训练的地方。而贺冲却想着用拳头为大哥报仇，但在耀文眼里，这几招就如同花拳绣腿。等到他们离开后，也是恰好碰到了黑拳老板。诸葛一看耀文就十分不爽，于是派手下去教训他一下。没想到贺冲的身手了得，几拳下去就干趴了诸葛亲收的拳手。好啊，好啊，有没有兴趣打场比赛呀？暂时没有。没关系，你什么时候改变主意啊？随时扣我。这件事后，耀文和贺冲的关系也是越来越熟络，两人更是熟到同睡一个被窝。而这边的阿妹因为一直走不出来，竟患上了间接性失明。贺冲见状也是整日陪伴在对方身边。为了带他走出来，贺冲甚至说起了小时候两人的故事。他们是异卵双生的双胞胎，从小就性格各异。贺冲比较内敛，不善言辞，可贺童却到处打架，惹是生非，这也遭到了父亲的区别对待。直到18岁生日当天，贺童这才毅然决然地选择离家。那个时候我们刚满18岁。我问他很远是多远，他说远到回不来，也不会再见面。见到大嫂如此伤心，也是更加坚定他复仇的决心。于是，在第二天，他便独自找到了黑拳老板。但老黑作为全国里的比赛热门，自然是不会跟这个毛头小子对战。不过，看在他这股冲劲儿，诸葛也是答应，如果他能筹到30万报名费，就能安排两人打一场比赛。耀文得知此事后，便劝他不要白白去送死，而私底下去找到诸葛，拿出30万安排两人打一场。不过条件是3分钟，贺冲如果没有被打倒，就算他赢。诸葛对黑人选手十分有信心，便欣然答应。于是就由耀文当陪练，对贺冲进行了魔鬼式训练。很快时间也来了比赛当晚，双方剑拔弩张，贺冲直接出拳，却被老黑轻松拦住。因为这点力道在他眼里就犹如弹棉花一般柔软。在几次尝试后，贺冲也觉得要用身位来躲避攻击，从而撑到3分钟。没想到接下来的每一秒都是煎熬，贺冲被打得鼻青脸肿。也就在最后2秒钟，对手打算 KO 贺冲时，他竟及时躲闪，熬过了这3分钟。耀文十分激动，叫停比赛，但诸葛却丝毫不管。见状，耀文不想重蹈覆辙，开着叉车直奔老黑，结果却被对方手下开枪攻击。耀文调转车头向角地冲去，而老黑却因枪战分心，被贺冲一拳打在下巴上。一套组合拳下去，老黑也是连连求饶。黑老大诸葛见状，又想故意重施，直接要开枪偷袭贺冲，没想到却被耀文起身拦住，并拉着他坠下楼去。在贺冲的幻想内，他不停地在和大哥进行互搏，直到最后将其战胜。复仇的执念也终于散去，而他也选择陪伴在大嫂身边，一直照顾她。故事到此也要结束了。对于《野兽之瞳》这部电影，看过的观众更是两极分化。虽然双男主都处于颜值巅峰期，但却被谭耀文这个角色抢尽了风头，因此他凭借该片获得了第38届台湾金马奖最佳男配角。
学，而导演更是试图走王家卫式的文艺暴力路线，配合拳击加上文艺镜头，但在很多资深港片爱好者看来，这却有点四不像，既没有达到文艺片的水准，又不是纯粹的动作爽片，甚至就连结局都交代的十分仓促。想看原片的观众可以自行搜索，我是沙耶辣椒，一个正经的电影解说。